展示里提前半个月都对收割机进行了全面的保养和测试，在最佳的状态投入作业。我们车上装备了车模仪和北斗定位，非常准确的更好更快，帮助我们完成3项工作。今年我们组织1.1万台农业机械投入3项农机会展，其中小麦收割机700余台，拖拉机和运输机械6300台，播种机3800台，秸秆大捆机30多台，植保机械50多台，烘干机14台，确保全市下收下种的农机需求。